顧慮，逃離總有逃離空虛，時而走近，時而遠去，誰散與聚，高低於心裏，紅塵飄泊在一日默然回首，和誰還是一對。上水下观光巴士，那刚刚坐的那一台比较新，这一台呢比较旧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到达目的地就好了。兒童有着兒童畏懼，成人都有成人唏噓，年年適應，年年老去，而智慧是趁着面對，垂垂老矣，說故事如孩童學識。